马英九切割金溥聪吗？前大使曝光警讯哦，恐怕因为刀锋向内吗？现在先来看看是呢，因为党内有换候的杂音，又传出挺郭派酝酿要提案哈。现在蓝营内部是不是山雨欲来风满楼呢？那金溥聪也就是呢，这个前国安会秘书长现在帮侯友宜来操盘整个竞选的这个大将，第一刀炮口不是对外耶，居然是对内砍杀耶！蓝营战将要立威呀，先把内部有不同声音的人先给他杀了吗？金溥聪说：“青春痘脓包要挤出来。”而且呢，还呛下司马昭之心。不过现在传出了这样的一个消息，亲近马英九的人士，他们说，这个是个金溥聪目前的一个动作，跟马英九一点关系都没有。那金溥聪不是马英九推荐给侯友宜的，所以呢，他现在的行为，马英九根本无从置喙。那前总统马英九也说，对于金溥聪或是侯友宜的选战策略，他并不会涉入，也并不希望外界把金溥聪的做法解读成为是马英九的意思，因为这样的解读对马英九也并不公平啊。马办现在呢，坚持并不会涉入党内的纷争，而且呢，马英九也必须要保持党内的一个超然中立。大家也都知道嘛，最近呢，马英九基金会很忙着专心致力于促成两岸和平，他认为这才是更重要的事情。来，我们就来看看前大使谢文吉怎么说。他说，马英九说出这样的话，其实对金溥聪来说是一个很大的警讯哦。吴虾米他们认为，基本上这就叫做马英九在切割金溥聪啊。侯友宜目前选战是处于劣势嘛，在大环境不同的情况之下，国民党应该要招降纳叛了嘛，要海纳百川了，不是先整肃异己了哈。那时事评论员呢，王尚志则说，蓝营的立委小鸡当中，公认人气最强大的就是罗志强跟徐巧芯嘛。最近都在做啥？所有蓝营人气的星星全部都被金小刀扣押在手心当中，好抓住了。蓝营攻击民进党的炮口几乎已经全部消失，完全放任年轻支持者全部流向柯文哲。那其实呢，的确这样的一个状况，是不是真的正在慢慢成型当中呢？那金溥聪他担任的是侯友宜竞选办公室的执行长，的确引发了很多的话题。那淡江大学教授赵春生他在接受专访时，他就分析了金溥聪到侯友宜的竞办跟前总统马英九是一点关系都没有嘛。那谢文吉也认为，其实基本上就是马英九已经切割了金溥聪。我觉得这个对这个金溥聪来讲是一个很大的警讯啊，因为他现在这个职务也蛮重要的，是这个侯友宜的执行长啊，竞选办公执行长，这个关乎这个国民党的这个选情啊。那真的他很多做事情的时候啊，大家很自然联想都是跟马英九有关。他当初去担任这个位置的时候，大家就说：“哇，马英九支持了，马英九派人去了。”对，这是很必然的联想嘛，对不对？我也是这样看法，我觉得马英九是不是要支持侯友宜啊？所以派金溥聪啊去协助侯友宜。那这个是我很多朋友都这样看，说这个其实不错，马英九还是很在乎国民党的选情的。而且金溥聪那时候也立下战功嘛。对啊，金溥聪事实上他参加过很多重要的选举嘛，这一点就是说从侯友宜角度上来可以解释得通。他说这个国民党里面经历过这种数次这种高层次大格局的选举啊，金溥聪是最重要的啊，现在来看最有这个条件的，根本跟马英九没有关，就是侯友宜自己找来金溥聪的。这样子，如果赵春山，我的了解，赵春山跟马办的关系是非常深的。对。因为过去在两岸问题上，赵老师他的跟马英九的办公室跟马英九是密切在配合。你知道马英九任内成就很多，可是两岸关系的成就算是最大的。那当然赵春山赵老师他的这个
他的贡献是很多，所以马对他的信任跟他的这个应该是非常深的。对。然后今天就突然出来他谈这件事情，这个本来是不应该他谈的嘛，对不对？怎么会突然请他出来谈？可是他谈的也没有谈两岸关系，主要谈马英九，就是金溥聪啊跟担任这个侯友宜办公室竞选办公室的执行长这件事。那他讲的这么直接，他说不是马英九的意思，对不对？和马英九没有关系，基本上。我想你们讲就是说是一个切割了，就非常清楚。对，确实是一个切割很大的一个动作，很大清楚。对对对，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金溥聪应该要跟马办要有一个很密切的联系啊。那到底要理清，因为大家都很关心。到底为什么是这样子的一个状况？对，也就是说呢，远出乎我们当初的预料嘛。对，也就是说，金溥聪的一些比较蛮激烈的一些言行啊，就是说这个刀锋向内嘛啊，尤其是他点名这3个人在党内，其实在舆论上有一定的影响力，那过去也是战功彪炳，都是战将型的人物。对，就是这一点呢，马英九不认同是吗？我觉得应该就是针对这些事情，因为。我想就是说，任何一个大规模的这种选战基本上应该是招降纳叛嘛，基本上是一种所谓的包容性的竞选方式。那如果说真正要采取攻击的话，应该是以竞选的对手为阵营为目标。那这种目前这种状况就变成。国民党内之间而且都是很有声量的一些国民党的重量级的政治人物虽然现在没有职位，可是他们的这个声量是非常大的那突然发现这个党内之间那么候选人办公室跟这些国民党这些有声量的这些现在来讲的话，也应该算是评论人这个舆论领袖产生了这么大的一个相互的这种指责，跟几乎到了人身的指责以后其实这是大家关心这个侯友宜国民党的选情的人真的所不愿意见的。好，来看看的是呢，民众党总统参选人柯文哲他又怎么评论分析？他认为他觉得找金溥聪这一期。是平分啊，因为金溥聪一来，很多人会跑掉啊。金溥聪来虽然加了1分，然后又扣了0.8分，一来一往，算一算，好像也没有加多少分。而这一回呢，侯友宜他对于这个党内的整合，可不可以整合得了，顺不顺啊？连带民调气势目前还是居于下风处。那先前就盛传，如果侯友宜的民调还是看不到起色的话，723国民党全国党代表大会上头将会有党代表发动换侯，金溥聪担任这侯友宜竞选办公室的执行长，就是要稳住723这一关啊。不过对这样的一个状况，前立委郭正亮就分析，他认为侯友宜他是倒吃甘蔗，他会越来越顺。7月23号倒侯绝对不会过。那接下来就是金溥聪应该要发挥最大的能量，就要揭发弊案。723侯友宜先自己搞定，然后接下来听说我们小刀大师8、9月有民调逆转的计划就是至少你也要先要往上扬吧。侯友宜我觉得他是这个叫倒吃甘蔗了他会越来越顺。723倒侯绝对不会过。然后他现在讲话也开始慢慢有自信了那接下来就是金溥聪，我认为他应该发挥最大的能量，应该是揭发弊案因为这方面他有经验他有经验所以我是听到有人说他可能会针对台南跟桃园一个是针对赖清德，一个是针对郑文灿那因为新竹那个高虹安已经在了对就是说这里面一定要去挖这个挖呀挖这个我认为对侯友宜非常关键是因为你要喝这台机，你一定要展现你有监督既有政府的能力嘛。那国民党那么多地方执政，对不对？你如果说桃园还挖不出弊案那我看包起来算了啦。所以张善政无论如何要大力。
我觉得侯友宜一定要有这种东西啦，对，这样你才能够凸显你跟柯文哲的不同。对，因为你是一个，你算是最大的在野党嘛，你监督的能量要出来啊。